记者姚百琪报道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篮球方面，继摩洛哥外援里德哈里米到达之后，上海西洋男篮的另外一名外援杜万泰特于上周末正式报到，并且于今天开始了恢复训练。经过半年休整后，今天上午出现在梅隆基地的泰特较之去年稍显发福。28岁的泰特身高1米96，四指前锋，上赛季效力于吉林的他，去年在与云南队一役中一人狂砍68分，创下了赛季球员单场最高得分。优秀的得分能力也正是新赛季上海西洋男篮选择泰特的最主要原因。而在加盟上海后，泰特也将自己的新目标锁定在打破孙军2000年创造的 CBA 单场最高得分纪录。Sun Jung, 70, he asked me, could I, he said, try to beat me. So I said, okay, I'll try. This year, I don't know. Maybe I score a lot, maybe not, but as long as we win, you know, I just want to win. 由于刚刚来到上海，这两天教练组只安排泰特进行恢复性训练。在融入球队之后，这位68分先生将成为上海西洋男篮征战新赛季的重要砝码。记者尚颖、常宁报道。